兄弟们，这太帅了！这是一艘可装载1100 TEU、总长度147.9米、最快航速可达20节的集装箱船。我们一起下机舱看一下它的主机。主机型号曼 B&W 6S50 MEC 9.7 T2， 发火顺序153426，额定功率9000千瓦，额定转速116转，长跑转速109转，日消耗燃油约25吨。按照目前380重油价格，一天消耗约12万人民币。这里是主机下层自由端，左右对称的两个接线盒是角度编码器的放大器，左边的是 TSA-A， 右边是 TSA-B。放大器的左上角有绿色指示灯闪烁，主机每转一圈，灯就闪一次。我们往下看，这两个就是角度编码器组件，安装在内侧的是 A， 外面的是 B。角度编码器作为主机最重要的零部件之一，可以提供主机角度、转速和转向信号。本机目前使用最新的背靠背安装方式，这样做的好处是缩短 A、B 之间的距离，减小因曲轴挠度或震动引起的相关警报。夹在 TSA-A 和 TSA-B 中间那个带红色显示的监控屏是曲轴轴向跳动监测。来到下层燃油侧，这里安装有曲轴箱道门，里面是高速旋转的曲轴连杆机构和上下运动的活塞。道门上方安装有油污探测器和活塞断流报警，前者触发将引起主机降速，后者触发将直接停车。道门下方安装有温度表和活塞回油观察窗，在主机停车状态下，道门是可以打开的，用于曲轴连杆机构等相关部件的维修和保养。现在看到的是盘车机和高速旋转的飞轮，以及安装在基座上的液压动力单元总成，简称 HPS。液压动力单元包含2个电动泵、3个基带泵和1个安全蓄压块。液压动力单元的主要作用就是将低压的系统油变成高压的干净的液压油，最大工作压力可达300巴。这里的液压油将作为喷油和排气的驱动油。电动泵在轮机员给出备车指令后启动，一般在主机停车状态下，用于气缸注油器的预润滑和喷油排气的静态模拟以及相关功能测试。当主机启动并达到约 35% 的 SMCR 转速时，电动泵自动停止，基带泵将继续维持液压油压力。基带泵是斜盘柱塞泵，其斜盘开度由安装在顶部的比例阀控制。来到下层排气侧，上方左边的是康士伯安保测速传感器接线箱，右边的则是液压动力单元中间接线箱。继续往前走，眼前这个大大的零件叫空冷器，一般通过淡水冷却，它的主要作用就是将增压气后约270摄氏度的高温空气冷却至合适的进气温度，我们也叫扫气温度。在冷却过程中会产生一定的冷凝水，所以空冷器底部安装有滴水分离器和一些冷凝水泄放管。来到主机中层，我们首先看到的是2号辅助鼓风机以及安装在风机上方的空冷器油型液位压差计。走上台阶，左手边的是扫气箱门盖和一个警报系统接线箱，上方是油中水传感器接线盒。来到中层燃油侧，这里是电话亭位置，右上方是本地车钟，我们也叫 LOP， 下方是 PMI DAU 接线箱， PMI 用于监测燃烧室压力，下方为控制空气、启动空气等压力表。转过身可以看到扫气箱检查门盖和下方的污油泄放管，然后就是2个大的 ECC 接线箱。打开控制箱，内部安装有主机控制系统所配备的 ECU、ACU、CCU 等控制模块，我们也叫多功能控制面板，简称 MPC。每块板子上都安装有绝缘和噪音监测模块。继续往后走，安装在地板上这个就叫自清滤器，精度6 μ， 经过滤器之后的滑油我们叫 LPS。转身抬头，左边那个就是 LV 阀，它负责控制燃油喷射，右边的是 ELVA 阀，负责排气阀打开和关闭。它们都是 ME 主机最重要的零部件之一。LV 和 ELVA 都是由比例阀和主阀组成，比例阀接收来自 CCU 的控制信号，通过先导油控制主阀活塞，精准完成喷油和排气。继续往后走，主机中层后端结构相对简单，布置有一个警报系统接线箱和一些气动阀件，以及安装在扫气机管末端的安全阀。
你们知道它的设定压力是多少吗？来到上层排气侧，主启动阀安装在扫气极管上方。ME 型主机主启动阀结构和传统机型一样，分为主阀和慢转阀。侧面的蓝色球阀就是空气分配器开关。备车时和主启动阀一样，需要手动打开，属于启动连锁装置。主启动阀上部安装有一个手轮和2个位置开关，用于监测主启动阀位置，连接到 ACU 模块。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废气旁通阀的本地控制面板和一排压差传感器。所谓的废气旁通阀简称 EGB， 安装在排气极管至增压器后排烟管中间，用于旁通从排气极管至增压器透频端的一部分废气能量。EGB 主要用于降低主机低负荷和部分负荷的油耗率。简单来说，它就是一个气动阀，只有在主机 80% 负荷才会逐渐打开。现在看到的是增压器清洗指导说明。这是一台 ABB 增压器，也是主流增压器型号之一。目前船用低速柴油机还有慢型和302个品牌可供选择。跟着我的脚步来到上层燃油侧，也是 ME 主机核心部件最多的地方。这里有缸盖排气阀组件、高压油管喷油器组件、单缸启动阀及先导电磁阀组件。这里还布置有一层维修平台，用于上述部件的维修和保养。我们常说的液压气缸单元，简称 HCU， 就分布在维修平台下方。液压气缸单元是一个总成，每缸一个，包含 LV 阀、ELVA 阀、高压油泵、排气阀执行机构、蓄能器、气缸注油器和分配块底座。液压气缸单元的主要作用就是喷油、排气和气缸注油，通过 CCU 控制 LV 和 ELVA 在特定角度将液压油分配至燃油增压泵底部或排气阀驱动泵底部，以完成喷油和排气。同时 CCU 也会根据轮机员设定的气缸油注油率调节并控制注油器电磁阀的喷射频率。最后，我们一起来到顶层平台，再看一下这台直列6缸发动机，让我们感受内燃机所带来的激情和力量，让生活充满活力和动力。内燃机的时代永远不会落幕。